今天来个榴莲，哥，哎，我扒不开，让开，你来，你哥给他跪开了。算，用头吧，像开面包屑一样是吧？这，来，一二三，来，我有病哦！我自己来吧。喏，太凉了，真有味儿。嗯，有味儿，真好。然后找到一种初恋的感觉。海参啊，看看今天这个海参正不正宗。嗯，多吃点水果。没有吃过那么大大虾，这个肉，咽不了肚。小人称小人，那这个火鸡面条料，搞个小龙虾吃吃吧。干好了。嗯，真过瘾。妈妈照怎么那么黑呢？要不来口？不来。嗯，龙虾尾。烤鸡排，